Hello，大家好呀，欢迎回到婷婷的植物频道。今天这期节目呢，我想带大家一起做一下植物的水苔柱。然后我今天准备了2种水苔柱，一种是我这个从淘宝买的刚到的新鲜的这种 PVC 的板，然后是透明的，颜值也比较高。然后它的话组装比较方便，它后面是这种卡扣嘛，你只要根据你自己需求的大小，然后给它扣上，然后里面装上水苔就可以了。然后还有一种呢，我想给大家示范的是这种国外比较流行的这种塑料网，然后用来自制的水苔柱。然后这种的话，优点就是它是塑料的，它就不像铁丝网，它会生锈嘛，然后塑料就不会生锈。然后还有这种自制的这种买来都是一大卷的嘛，这种原本是用来家里院子啊，然后什么的可以把小动物挡在外面，这样小动物进不来，不会吃你院子里的植物。然后国外的这些博主都是用它来自制水苔柱，它可以做成任何你想要的大小以及形状。就比如说你算好这里有几格，然后你给它卷一卷，然后想要这么大还是这么大，就根据你的盆和你的植物的需求来，就比较灵活。而且它比如说植物长到这样的高度之后，你也可以继续自己再往上搭，就是这个灵活性就比较好，而且也比较方便。植物的水苔柱啊，也叫植物的快乐柱。为什么说它叫它的快乐柱呢？植物其实是会跟你对话的啊。它比如说像我们今天2个模特，一个是这个布兰迪，曼丽绒，还有一个这个兔耳曼丽绒，它们其实都在说妈给我上水苔柱。这个布兰迪呢，他说了什么呢？你看它越长，然后这个叶子就产生了这种缩叶，就是新叶子会比旧叶子要小这种现象。那他也是在跟我们说，我想要水苔柱，那我们就给它上吧。既然他们都要求了，我觉得你要认真观察你家的植物啊，你家的植物是真的会说话的。所以我的频道名称叫热植呢喃嘛，其实也有这个意思，就是说你要倾听你植物说的话，当然也有一部分是我在自言自语。然后这一颗兔耳曼丽绒呢也是一样，你像它就长了这么多气生根，其实也在跟我们传达一个信息，就是我想要水苔柱，快给我上柱子吧，我这些气生根需要有地方生长。那我们就先从这个简单的做起。这个呢，我想给兔耳装。我选择理由是什么呢？因为兔耳现在它是一根茎干上去，我觉得这一个平面接触面比这个铁丝网的柱子要小，所以就比较适合兔耳来。然后这颗曼丽绒，因为它有很多分支嘛，我就觉得它需要一个圆柱形，在接触面比较多的情况下，然后尽量把这些能长气生根的部分给它固定在那自己做的水苔柱子上。好，那我们就先从这个简单的做起。我把镜头调整一下。好，那这样就方便大家看清我的操作啦。我就先比划一下这个大小。这个要扣在哪一个里面？我觉得会比较好呢。我先装一部分吧，然后到时候再塞。这个水苔我已经复水好了，就给它往里塞就行了。卡进去的声音。底部这里呢，我是先留空的，就不是塞满水苔，因为水苔的那个干的速度跟土不太一样，这样子在盆里的这部分呢，我们还要装上土，然后盖上去。这些部分你就往里这样摁就可以了，如果你觉得不够，你就这样往里塞就行了。就这里少一点的话，就这样往里塞。好，这
这个水台柱真的简单，就是花钱，不用自己做，这个优点真的太明显了，2分钟就做完了。然后我们装上一些土。给它尽量填满，保证在这个盆里这个部分呢，能是土，不要是水苔，这样到时候浇水也不容易烂根。这样给它固定住，然后我们把兔儿从盆里拖出来，希望它不要倒。做陶盆的话，我们可以拿一个筷子，然后屁股上戳一戳，它就上去。看，成功拖出来了。然后它的根系。根系也还蛮不错的，然后再装进去，尽量沿着它就是它的长势我们来装。这个长度好像也就够它现在的这个大小来用。然后我们可以用这个兰花的扣给它扣上，把根放进去，再来一个，给它扣上，尽量让它把这个气生根都塞进去，种到土里去。好了，然后再把这个盆土倒满就行了。看，这样就可以了。我们可以再让这个也固定一下。这样固定住，然后这个水台柱就做好了。这水台柱的优点真的是美观，你看这个透明，然后配上水台，然后我们把这个顶塞满。缺点就是它只有老板出的几个规格可以选择。好的，那这一盆做完了，我们就来做下一个自制的水台柱。这个给它先放到旁边吧。然后我们来做下一个自制的。这个也是一样，我们需要先找好它的大小，它估计也是要跟这个差不多大。我来看一下，我们需要几个？大概10格也就够了。然后我们来给它剪掉，先剪到自己需要的大小。4个大小，然后我们看这个，到时候做好了比划吧。然后也是一样，把水苔往里放，
先少放一点，以免出现刚才扣不上的情况。这个也是需要一样留最后一段，然后是放在到时候是放土的。然后我们需要用这个 zip tie 去给它扣上。这一定要对齐了再弄，不然很容易就。然后显然是不够满的，我们给它往里塞满。先别拉最紧。这些不够满的部分，我们还是要给它再塞满。然后顶上也给它塞满一些。好的，然后我们多加一点这个，让它都各个方面固定。OK， 然后我们给它尽量捏成圆的，压扁。OK， 都拉紧，拉到最紧，然后给它剪掉。OK， 这样一个水台柱就做好了。然后我们给它用上筷子，中国人最好用的筷子。然后放在这个上面，差不多，可以再往里挤一点。下一步我们来上盆。我来试一下，这样操作行不行？反正是空的，给它插上。这个水台柱，我想让它放在这个盆的中间，对，然后再往里夹。能固定住，然后我们把这个先拆出来。这个因为它有好几个分株，我就想让它围绕着这个柱子长。这个根系能想象它不是很好。拆根系，这个根系特别的细弱，不是很强壮，不像蔓绿绒正常的根。然后我们就拆出来3个部分，然后我们就往上装。
感觉这个根系都不是很壮，所以我们要再加一点土到这个盆里面去。先把这个最大，怕它断，先把这个最大的放进去。然后再把这个也放进去。再把这个小的也加进去。这个小小的。继续给它们加满土。好嘞，然后我们下一步还是用这种兰花的夹子，给它把它这个一部分都固定在这个上面。我怎么感觉今天就要给它延长了？它好像太长了。我今天就不给它延长了，我准备等一下给它剪下来，然后繁殖完再加到底部，这样以后就能营造一个更茂盛的植株吧。来，我们把这个也钉上去。到时候等它气生根长进去之后呢，就可以把这个夹子拿掉了。现在只是暂时。然后还有一个小小的，也给它钉一个上去吧。好，然后我们再来消个毒吧，然后把上面这个过长的部直接给它剪下来繁殖好了。就剪到这儿，让它下面萌生新的出来。这个就拿去水培。好，那我们今天节目就到这里喽。我们今天做了一个自制的水苔柱，给这个蔓绿绒装上了它的快乐柱，希望它不要再缩叶啦，叶片能越长越大。然后这个兔儿也装上了这个貌美的水苔柱。希望你们能在这期节目里了解到一些你们想要知道的内容。喜欢这期节目的话，希望大家能给我点一个赞，这样会给我很大的帮助。然后也希望大家不要忘记点击订阅，这样就不会错过我频道的更新啦。那我们这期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喽，拜拜。娘呢？